买了一个2斤多重的这个青江鱼，买了4条嘎鱼，今天做铁锅炖鱼，把这鱼先洗一下。这个青江身上划两刀，一会儿炖的时候煸一入味儿。买了一块豆腐，一会儿了这个鱼里边再放点豆腐进去。准备点这泡好的这个红薯粉，中间切一刀。这红薯粉这是用温水泡了将近3个小时，现在偏凉，泡时间长一点。准备点大白菜，把这大白菜撕一下。包点大蒜，一会儿那个炖鱼。大蒜了，中间切一下，葱姜蒜就已经准备完了。锅里边来点油，把这个蒜子跟这姜片呢先炸一下，然后把这个葱段还有这个花椒、大料、干辣椒放进去炸一下，来一勺的黄豆酱，把这个酱香味炒出来，要多炒一会儿。葱油、料酒，来一勺这个生抽、酱油。放入米醋，加入清水，汤里边调入这盐，来点胡椒粉，加入点白糖，再来点老抽，然后把这个鱼放进去。青江，哎，哇，把这豆腐宽粉，来点这白菜叶子。一会儿开了锅以后，锅沿上再贴点饼子。哎，你看，这说了是吊饼子，吊皮，多好吃！我上来，拿着你。我也不。没事，盖不盖也一样，你那个地方的锅一路就是那。铁灰那弄也挺好。贴上饼子以后炖25分钟。又搁这儿了，哎，你情况不好。哎，你给我刚那个吃都行，你知道，挺好那个吃。还都甜品的。你这是什么鱼来？这是那俩鱼来。干鱼来，那这干鱼啊。嗯，这我炖的，这我。反正你往前弄弄小化卷上了。嗯。一拧，太脏了，让。嗯嗯。再给它加味儿，再加味儿就行了，再来点。你那什么的？弄个醋，这个醋里要的。什么臭豆芽？我那锅里要的，锅谁呀？嗯。这是大青椒。我这不是，反正那里头吧。那那料着了。反正那没底儿那种的。嗯嗯。不多了。这粉条软，软的。嗯，这干鱼都是这么大。哎，大连话都是那么大。嗯，这要属于个大的了。嗯，你找我那呗。嗯，那哪有这么大的？你大的。嗯。
野生的那种性质。嗯。感觉这肉里面少点啥？嗯，挺好吃。你看大鱼有点散是吧？嗯。挺香的。嗯。行了吧。我这吃了就几天。肚子可能不紧张了。哎。嗯，专门是肚子。天，那光吃没用。证明。来呀，别拿来。我要是谁主意？我尝尝这，不行不行，给我来点辣的啊！来辣的慌，我这都早上吃点儿，总感觉老嗓子有点难受的慌。这是谁？这是谁炖的？不像我那一般。听着土包子面，说那个更不好吃是吧？不如自己好吃啊。来碗豆腐。包子面还是挺美的。嗯。地下里的是吧？上班的。上班。啊。没菜，那菜也是没油水。你这今儿那油打你车饼啊，真的。嗯。我来澳洲，咱们都爱吃饼子的。炝锅的。再来五个，来个铁饼子来，这都几点了？都来吧，这别吃。对吧？我老是喜欢你，我操，那个。嗯。热火呀。嗯。今天这饼子贴的非常好，这鱼炖的入了味儿了，然后炖这一锅，我们五六个人吃不清。